位于多伦多 Scarborough 中心地带，这是 Scarborough 城市生活的新标杆。目前精致一房奢华两房正在热销，详情咨询416-864-8574，或登录 ksquarecondo.com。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在胜选后与各省省长通话，收集意见，并承诺尽快改组内阁，定出国会复会时间，以及发表施政报告。这次大选，联邦自由党在西岸的阿省和萨省没有拿下任何议席。前哈珀保守党政府重要内阁部长、现任阿省省长肯尼就警告总理特鲁多，要认真聆听西岸省份的声音，否则国家团结将面临巨大挑战。Mr. Trudeau.Is forming a government with the lowest level of popular vote of any government majority minority in Canadian history since 1867. Mr. Scheer won the popular vote. That in itself is an important achievement, and it's certainly a base upon which to build. 有加拿大学者就认为，在跨山输油管计划等西岸省份关注的议题上，联邦自由党与联邦新民主党有着巨大的分歧。尽管新民主党党领承诺会与特鲁多合作，但特鲁多在新内阁名单中要做出多大的让步还是未知数。另外，虽然联邦自由党在这次大选中拿下最多议席，但联邦保守党却取得最多票数。而特鲁多在2015年竞选时就承诺改革选举制度，也让外界再度呼吁下届联邦大选是否应采用比例代表制。双方呢 不可能在所有的话题上都达成一致，但是呢，我相信呢 ，NDP 和自由党呢，为了能够组成这个政府呢，一定会在很多问题上进行妥协。这次选举大获全胜的魁人政团领袖则表示，未来会根据具体议题再决定和哪个政党合作，在争议巨大的跨山输油管问题上会坚持反对意见。按照以往的记录，加拿大少数政府的寿命只有两年，特鲁多在竞选期间许下的众多承诺到底能否兑现还是个很大的问号。而另外，在国会的信任投票当中，如何能够在不同的议题上争取不同政党的支持，也考验特鲁多的政治智慧。凤凰卫视组合请用景黄山来自温哥华的报道。